嗨，欢迎收看 Mom TV， 我是依君老师。今天的主题是孕妇普拉提师，这是我们示范的 model Rachel。好，双手打开。好，吸气的时候旋转到右边，吐气的时候左手延伸去牵你的小脚趾。吸气的时候慢慢的延伸脊椎长高。吐气回到中间，很好。吸气，转弯曲后面的手。吐气的时候，换你的右手来切左脚的小脚趾。吸气的时候，慢慢长高，将脊椎拉长，像101大楼。吐气回到中间，再一次吸气，弯手肘旋转到右侧。吐气，延伸你的背部，延伸你的腿部，手切出去。吸气，慢慢长高，感觉你的脊椎拉长。吐气，回到中间。最后一次吸，吐气的时候手切出去，脊椎延伸，像跳水的感觉。吸气，一节一节长高，保持你的弓箭手。吐气，回到中间，双手拉开，好，放松。吸气，预备，吐气的时候一节一节卷曲你的脊椎向天空的方向，好，就感觉背部的伸展。吸气停留，吐气的时候将脊椎一节一节的延伸，感觉头尾的拉长，肚子轻轻的托住，很好。吸气，预备，吐气的时候卷曲你的脊椎，一个像一个 C 字形往天空。吸气停留，吐气，延伸脊椎回到平的位置，记得要放松你的肩膀。吸气，预备，吐气，将你的重心前推，感觉后腿前侧的伸拉，记得稳住你的核心，骨盆底要收稳。吸气，推回来，吸，再两次，吐，向前推你的重心，收稳核心，吐。最后一次吸，吐气，收稳你的核心，骨盆底前推你的重心，吸气，慢慢推回来。